秦岭站严格按照南极条约相关要求，使用高强轻质的绿色环保材料，充分利用风光氢等清洁能源，比例达67%。随着新站的建成，不仅填补我国在该区域科学考察空白，也为各国研究地球系统中的能量与物质交换、海洋生物生态和全球气候变化提供重要支撑。